清华大学物理博士班研究生张花树，今天下午参加教育部的论文考试，获得政府颁授的理学博士学位。张花树提出的论文题目是《对象转变理论的贡献》，论文的一部分这个月将登在国际著名的物理学杂志上。今天的论文考试由吴大猷博士主持，另外还有王守义、王维农教授等六位考试委员。张花树博士毕业于海军机械学校电机系、交大电子研究所以及清华大学物理研究所。